舞蹈系的话，女学生比较多吗？还是什么？不是不是，我只是确认一下。可以的话，身上不画。啊，不动，坐。三。膝盖痛，膝盖痛，膝盖痛。二。我想回家。안녕하세요，我是来自韩国的交换生三三，欢迎收看今天的交换绿记。今天开始要上课了，三三同学，所以请你谦虚一点好吗？有点学生的样子。好 ，sorry sorry sorry。今天要上什么课呀？今天要上舞蹈系的课。舞蹈 you know？ 这个？这个吗？舞蹈系的话，就是女学生比较多吗？还是什么？不是不是，我只是确认一下。听说整班都是女学生啊 ？OK， 先快开始吧。OK， 先去吧。哇哦，是这里吗？学生们都在哪里啊？哎，你好，那个你是文化大学学生吗？这个文化大学怎么走啊？往里面吗？哦。哇，累死了，累死了，真的是，我真的不想上学。真的不想。请问一下，那个舞蹈系的办公室您知道吗？舞蹈系就在里面。哦，这里面吗？哦，谢谢。您是老师吗？博士生。啊，博士生。哦，博士。来念。哦，学习什么呀？是学史学。史学？历史。啊，历史。哦。大陆研究所。啊。你是日本的？哦，不是，我是韩国的交换生。哦，韩国。对，我是韩国的交换生。韩国好。韩国好吗？台湾好。哦。韩国人很争气啊！谢谢，民族性很强。那些总统如果贪，请问一下，那个舞蹈系怎么去，知道吗？你下去办公室。对，你怎么知道？我是舞蹈系。哦，谢谢你。所以这个是艺术学院，这里吗？等一下，有点紧张。OK。哦。好，老师好，老师好，你好。因为我今天是一日交换学生，一日交换学生，对，好。听过现代舞吗？现代舞就是那个酷酷的那个，对。对，那我们看有多远，因为我们现代舞的空间很大，不是像我们跳芭蕾舞。现代舞就是要发挥你的创意，当然我们有一些基本的身体的需要练习的。然后我们还教即兴课，即兴知道吗？即兴课就是即兴发挥，自由发挥 ，freestyle， 对，所以你对各种怎么跳法都可以。那老师，我知道舞蹈系里面分很多东西，最大分的是现代舞、芭蕾舞，对。中国舞啊，中国舞、啊，中国就是传统的中国舞，所以我们在教的就是这三个主要的大项，就是这三种。这个和韩国不一样耶，韩国是芭蕾、现代，然后韩国舞是哦，那韩国舞就是等于我们的中国舞。今天要上的课是？你觉得你想要上什么？都好，好都好。但我今天特别为你安排的课程是现代舞。课堂上有什么样的状况，我们老师都很好的，你都可以举手。老师，哦，真的假的？这样子可以吗？会不会有点不礼貌？不会，在台湾，我们跟老师的互动是很好的，你只要有问题就提出来。哦，不要，就业博览会哦。这里现在可能是要学生要找工作的那种。对，我觉得这个很不错啊。这里是什么公司呢？我们是有新代理商，目前开的。看一下我们这边，这里有韩文哎，没错，有韩文，哇，很熟悉。但是我可以说实话吗？我感觉这个有一点点低的感觉，我能不能再提？有没有？以上，就是看能力对吧？对，没错。我觉得我们大学生就是开始工作的话，是不是最低也40000开始啊？啊，也可以啊，如果自己有能力，可以跟老板谈。好，谈一下。那我吃饭的时间到了，我现在真的超级饿，超饿现在。Hello， 你好。那个，请问一下，文化大学最有名的一个食堂吗？我们都在外面吃饭。里面呢？里面好吃的都是。Hello。你们现在去哪里？去西班。西班。上办公室啊，线上办公室可以推荐一下很好的学校食堂吗？学校自己里面还是外面的？都可以，你们最喜欢的。外面。为什么学生都外面吃啊？那学校食堂怎么赚钱？耶！天哪！
我喜欢的自助餐。你好，这个直接拿，就是装自己要的菜，到前面会称重。啊 ，OK。白饭的话，他会帮你加10块钱，你就可以一直装。OK， 开动啦。OK。这个烧麦不是一般的烧麦啊，里面有很多肉。吓到的一个点是有泡菜，最重要的肉来了。我为什么觉得自助餐每天都是这么好吃啊？我告诉大家，这个吃法很简单。好吃，好爽。虽然在学校一个人吃饭有点孤独，但是太好吃了。同学，上课了，同学。哦哦 ，one two three。所以我们要去上课了，对吧？现在有办法跳舞吗？啊，会不会这里抽筋啊？啊，完蛋了。接下来你的教室呢，在大校馆。大校馆，同学，可以问一下路吗？什么？校馆。大校馆，大校馆，对对，哦，那个呢？对 ，OK， 谢。你去哪里？我要去大校。哦，要不要一起去？好。哦，好。应该是在这边。哦，是吧 ？Dance Studio， 舞蹈教室。啊。哦 ，Hello， 你好。你们是那个舞蹈系一年级的学生吗？对。好。今天我要和你们一起上课。我这样穿可以吗？可以。什么暖身啊？我们等一下会老师会啊，一起啊，好。然后老师可能会在前面带着一起做一个小时的课吗？两个小时啊，两个小时。好。今天前面有镜子，所以稍微看一下自己，从头顶如果可以的话，稍微往后胸，让自己的胸骨跟你的肩胛放下来。然后让你的手自然垂挂，然后去找到你的重心。好，保持一个呼吸，好，一个呼吸才会让你的肌肉保持弹性。好，来膝盖下，来左手往后 ，circle 找到你的脚，加油！前脚膝盖尽量不要超过你的脚跟，你的结构不要倒掉。如果可以的话，再让步画，再放松你的五、五、四，来把右手往后伸直，抓不动。胸，胸口再撑开了。抓不动。膝盖痛，为什么没有休息的时间？有吗？不要往上哦。老师，为什么没有休息的时间？没有时间休息啊。人生短暂，哪有时间休息？用到大腿后侧，跟你的大腿前侧去伸展。要用心体会。你是几岁开始练？三。啊？三岁。三岁？我们很多人都科班生。科班生是什么？科班生就是从小就学跳舞的。这么厉害。我们是考上来的。Fighting。Fighting。比我想象的累十倍。跳舞本来就不轻松。哇，佩服你们。太棒了。好，来左边。要换别人。结束也很重要啊。认真讲，不是一般的累，不像健身，他们都是超人的感觉啊。这个体力，还有肌肉，还有柔软度。
他们为什么体力这么好？现在你在我家其实不想吃饭的时候，你要放轻松一点，看起来自然一点，不会太跳。好。够了吧？够够，快结束了。到三点，一半的。中间，去厕所。我第一次看大学的那个中间没有五分钟没有休息的，第一次看。老师，我们是不是该休息五分钟？我跟你说，你看一下那个时钟，时间是会流动的。休息五分钟呢，其实呢没有什么差。你自己再动五分钟，你就会忘记那五分钟。哦。下课了，终于下课了，很开心，但是又很累，又想洗澡，但是又想睡觉的那种。同学们 ，Hello， 可以请问一下那个有没有咖啡店啊？这附近？学生那里啊，学生那里，你们为什么这么酷酷啊？都是什么科系？电机，都是男生的那个科对吧？对。我今天上了舞蹈系，三十个人，29个人是女生。我班55个，5个男生。抱一个。방금수업이끝났습니다문화대학교에서무용과이름만들어도어마어마한과에서제가수업을했습니다2시간동안했는데오늘굉장히뜻깊었고많은친구들을만나가지고너무재미있는그런시간이었어요다음에는조금더재미있는학과로또가봐도될것같아요